第三十七题，乘上题 ，C 点的压力有多大？那我们刚才已经讲过，这是要用老师教的连通管原理，相连通的同一个液体，同一个水面上压力必相同。这外面有一个大气压力 P 0，这边有一段水压叫做 P 1，这边呢有一个 C 点压力叫做 P C， 所以我们就晓得呢 P 0呢就等于 P 1加上 P C。那么要注意的事情是，这个 P0 给的是大气压力76公分汞柱高，可是这里的76公分是水，所以它的单位是不一样的，我们要把它换成一样的单位来算。那么我们应该有背过，我们的一大气压是76公分汞柱高，就是 1033.6 每平方公分克重。那么 P1 是76公分的水柱，根据净水压力公式 P 等于 HD， 所以要乘以1。乘以1，然后叫 PC， 所以呢我们 C 的压力呢就是 1033.6 减掉 76， 也就是 957.6 每平方公分克重。所以呢第37题问我们说乘上题 C 的压力有多大，我们答案呢选的是猪，每平方公分 957.6 公克重。